今天先发部分，李全麟跟张志峰升到先发位置。另外，今天曾文鼎、林志杰加上田磊是先发。你没有让河马站到这个靠近篮筐下方的时候，他的破坏力是很低的。田磊，撑住。A1，篮底下的发挥势必会更糟糕。这也叫这个考验徐仔他的调度啊，就是说在核心的身体真的有问题的状况之下，他会不会用几个身体对抗是比较强的？因为这个姿势是一切啊。有接住啊！林志杰漂亮。哇，今天中华队真的是挑战河马，是挑战上了瘾啊！完全没有再怕了。为持球手也稍微做一些阻挡，不让何振正离他太近。这个也是田磊在场上可能会给对方比较大的一些压迫性啊。外线李学林，稍微想要把分数再拉开一点。林志杰外线，有，那要求林志杰。投球给田磊，拿就跳就进，不用太急，重点是分数拿到。会被挤掉，可能够抄回来吗？张志峰分给李学林，分出去，林志杰，终点是五秒，往里面抽，好球！还有九秒钟，先把三分踩住最重要。刚刚张志峰还是够拼，还是要给张志峰拍拍手，虽然差一点失误。哦，对方这种压迫现场真的必须要保护篮球才行啊。不能一直想象说身体碰撞哨音就会响啊，不过中华队在这冠军之中还是有他的拼抢的意识才可以拿到这2分的。再看一次，很惊险，球虽然掉，但张志峰很快把球先抱下来，接下来把球先给出去，接下来林志杰很稳定的骗开方成宇，直接往里面，2分拿到，相当重要。不过这个时候也要看韩国队他到底要投三分还是攻2分。场上可能应该是有技术犯规的出现，两次攻击的位置啊，以九秒来说真的是非常难以达成的。我要确认一下到底刚刚这一球是什么样的状况。我觉得有，让对方在过半场的时候要多花点时间啊，是有必要的。接罚不进，5分。女生这边还漏掉危险，球场超回来，但时间已经结束了，比赛结束。将比赛最后的结果，中华队跟上一场中韩大战一样，他同样拿下70分，但他们在韩国队只拿了65分。比赛最后的结果70-65。